啊，被媒体搞的追一追，这些所谓的男艺人闪兵啊，已经两个先跑去当兵了哈。其实后面还一头拉骨，大家还在盯哦，还没完哦，还没完。来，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明道呢，大学念11年以后呢，换5间学校啊，然后在2月15号，别再讲他的啦，给他一点同情心，他这样一个人今天也斗志恐，许梦哲都已经在这个大家重大的压力之下，乖乖去当兵去了。再下呢，还有谁被盯上呢？我们来看一下啊。贺军翔，贺小美，小美的哦，哎，他大学念了7年呢， 啊，离11年还早了。不过呢，然后你看郑元畅大学念7年，那有趣的是呢，明道啊，不是阮经天、贺军翔跟郑元畅是同一个大学的同学。有啊，那个都去了，下面两个是不是要准备了？下面两个得差得蛋嘛。没有，他们讲说明年7月以前一定要当兵啊。再来呢，黄志伟哇，很帅哦，观影前男友，他还没当兵啊，大学读6年还没有。他表示33岁前一定会当兵、啊。他年纪不小了吧？对对，然后呢，免兵役，我们刚刚讲过陈柏霖、周渝民嘛。OK。那至于在讲说没有当兵这些，因为最近哈、哦，这个有关单位就开始觉得说，哎，这样不对，因为他们发现说这个艺人哦学聪明了，就开始这大学一所一所换，永远都毕不了，也就一直念到33岁没办法才去当兵，所以最近呢，听说要修法改到28岁。就是你那个缓征的那个年龄改到28岁，管你毕业没，就是非去当兵不可。换句话，如果我是不知道实行了，如果实现的话，那明年他们七八月前一定全部都要去当兵去了。这就是所谓的明道条款。明道条款，对，就是这个哈。对，其实哎呀，去当兵啦，不当兵的话 miss 掉很多东西耶。像我昨天晚上跟几个朋友吃饭，那在座大概有5个男生哈，我就讲说，哎，讲到当兵这件事情，哦，讲到后来那房子大概要掀掉，只差没有开始唱军歌了。我还听说以前有人什么几个人在餐厅里面唱军歌，唱到人家。大概他们很嗨了，嗨嗨，唱到人家去叫警察来说你们在唱什么歌，这么呢那样的闹法。我们今天现场呢还有2位哦，我刚刚讲说你只要这个副队长你把眼镜戴起来就蛮像了，这两个，一个是当过宪兵，一个是当过仪队的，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雷副队长，还有现在加入我们的军事记者黄继平哦。据说仪队跟宪兵感情很好，是这样吗？哎，可以这么说啦。其实像仪队以前在用的，还是只有你们两个感情？仪队以前在用的马明潭，现在那个以前是宪兵的营区啊，那个宪兵整训路在那边，然后后来现在是海巡署在木栅。那还有就是宪兵以前那个239庄宪营在大直那个国安局训练中心旁边，就七海关里旁边那个，现在是那个仪队的一个训练基地。所以这两边这个单位其实感情交流都还不错。以前我当宪兵的时候，旁边就是陆军仪队。好，我们来比一下，到底谁操的比较厉害？仪队到底是怎么个操法？要讲的什么魔鬼训练呢、啊？副队长，有多魔鬼？报告他的名字啊。哦，对不起啊，理事长，哎、欸，有多魔鬼？仪队的训练其实它有分几个阶段，第一部分就是在基本的仪态部分，所以它必须站立站得很久，站得挺，然后所谓的以前说的钉墙，或者说的站花台，什么钉墙，就是比如说贴在墙壁上面，然后头，然后背，然后完全贴了屁股脚跟，这样靠着有很难吗？因为如果你的仪态不是很好的话，其实一般我们走在路上看到会有人头会这样子憋的啊，人会驼背，驼背的啦，人都会这样子，会驼背，会松懈，这样比较舒服啊。对，这样比较舒服。不会啊，有东西靠不是？哎，我们真的是女生哎，我就觉得有东西可以靠着，不是很好吗？有东西靠着很好，可是如果你的肩膀要往后要拉开来，挺着胸，小腹缩，接住啊，不是那么容易。你可以站起来，借我们看一下有多么的直挺吗？不行哦。好。对啊，就可能这样。一般人站可能是这样子走啊，对。可是如果我们后面有一个墙的话，看到后面其实没有平，是拉起来的。哇哦，对，是拉起来，就是没有空隙。这样讲好了啊，他的背，假设你看他的背这边是一个墙的话，这边是没有空隙的这样。啊，就是要整个贴住了。蛮难的，因为脊椎本来就是有一点这样弯的啊。对，没错。哦，所以叫硬钉这样子。对，第一部分的仪态的训练，基本的仪态就会蛮重的，吃紧。那再来第二部分，再来接下来就所谓的体能训练。体能训练的话，我们一般的训练开始很可能破千下的伏地挺身，一天破千下伏地挺身是非常稀松平常的事情啊。我大概可以做30到50个，我觉得很厉害，你可以当兵了。对，而且是每天，所以他在疫情当中持续，他每天都要做这些体能，而且他的体能不是说我今天做完就可以回去睡觉，他可能还有一些基本的训练。还有等一下，1000下的伏地挺身大概分几次做完？他会分几次啊？大家可能每次以现在的国军上有一个基本的限制的，但比如说50下、3下一这样做，可是会一直持续做，做一遍再休息一下，再做一遍再休息一遍， okay. 然后中间会交叉的，比如说开合跳，然后是抓手啊、蹲跳、抓举，是跟就是直接跳蹲跳哦 ，OK， 对，开合跳，或者是像一些特别像旗官，他们可能会有。蹲跳，什么叫就抓跳？长旗的哦，他们体能会更要求，他们可能甚至会就蹲着跳，蹲类似的蛙跳，那也都是破百下。为什么要这样跳？
因为他要练顺便练手的背力。哦 ，OK。对，每个训练的内容。这样跟交互吞跳跟什么青蛙跳哪个最累？就是更累一些。而且交互吞跳它不能打混哦，一般我们交互吞跳感觉好像在换腿这样，他的交互吞跳的后脚跟是要贴到屁股，是要顶到屁股，就是你的后脚跟要碰到屁股，你要离开地。有些人会偷懒，左右脚就像交互跟他互换，好像被处罚，被老师或教官处罚的时候就简单的这样跳换脚，会被看出破绽。你要跳很高，然后脚跟要后脚跟要顶到点到你的屁股，等于你那个腿会很酸呐、啊。你通常跳完之后会变踢腿啊，就变成铁腿，整个这样子走路都很酸。宪兵也是一样这样啊，宪兵没有那么严格啊，哦、真的是一队比较超啊，无敌超、啊，他们都这样讲。除了一般的那个体能训练之外，其实到最后那是一开始，因为我们可能平常在这社会运作习惯舒服了，所以进去的时候一开始就觉得体能是最重的部分。可是其实到最后进去了大概一个月初训完了之后，开始辛苦的反而是所谓的枪法训练啊，真的哦。所以明道如果说这第一个月给他挺过去的，苦的还在后面了，没错，是这样吗？后面才是辛苦的开始。因为在操枪的部分，因为我们刚刚有说到那个枪是6到7公斤的枪，而且是真枪，再来是我们的国军的步枪，我们的一队步枪上面是有上刺刀的，而且是真刺刀。等一下，等一下，那你这抄一下枪，如果掉下来扎到自己，有人这样过吗？有非常多，真的、啊，常常就有人送去缝啊，所以医院跟我们就很熟，啊、没有，就是所以常常会送去，所以他们最常受伤的是手部、脸部跟腿部，脸呢、欸，脸呢、欸，有时候会刺到，会划到，会掉到草地上，因为他们当然是你那个训练用的枪，脸应该没有吗？枪训练用的枪跟他们实际用的枪、表演用的枪当然还是有差啦，表演用的枪它都有那个重新度过，然后都有那个钢琴漆、烤漆在木质的部分是很讲究的，但训练用的枪，但是重要的会伤到他们。可是我没有办法相信说你真的在光是在练习的时候就有上刺刀了，还是你都练好了去表演的时候胸有成竹了才能上刺刀？练习就是有刺刀了。每个人开始总会犯错的吧，不要跟自己的脸过不去啊。我当初在军中的时候，我是担任班长，所以我有带新兵，所以那新兵有那个跳枪，第一次学跳枪，他已经其实练了两三个月了。什么叫跳枪？就是左旋枪，就是空中就是转，就是这样半，这样转的。哦 ，OK， 一圈半往40度丢过来的那种。他这样丢过来的时候，他就一直等。那我跟他说：“哎，你现在跳一次给我看。”然后他就一直抖，一直抖，一直抖。我说：“你不要怕，你就丢。”然后过一下，他就丢，丢第一下，刺刀就靠在手上，就缝了，就送了，就送走了。就送走，一定要这样吗？靠，没办法，因为这是我们必经的过程。不是，你可以在练习的时候不要用刀子，那个重量差很多。哦，真的吗？一把刀也差很多啊。对。哦，所以那把刀是在6、7公斤之外，再加上那个刺刀的重量，含在里面这样。哦 ，OK。加在一起。好可怕哦！哎，你一天要做上千个那个仰卧起坐哈？伏地挺身啊，伏地挺身。那你多久？你多久？你的二头肌跟那个腹肌、八块肌都出来？哦，那一般的人他们可能一个月大概就出来，进一队能够瘦个10-20公斤都是正常的啊。对，而且是非常非常结实的、一定会很坚实，非常的坚实。还什么叫站花台？站花台就是其实它就是一个台子，台阶上，然后让你的那个脚尖踩在上面，脚跟是悬空的。嗯，脚跟悬空，那这样是训练你的平衡感，因为我们的一队的那个礼宾靴，它其实也是有高度的。嗯，所以其实你身体会有点像女生穿高跟鞋一样，会前倾、你感觉会前倾，所以你要这样站起来，那个小腿拉的那个几只，所以才要练那个你刚刚说靠墙壁，然后硬盯着，因为你穿了你们的高跟鞋会往前，所以你还要再更盯着往后面靠。对，那个李冰靴，没错。我昨天才听那堆男生讲说，这个靖平宪兵在站岗的时候，还是一队在站的时候，那个眼泪什么眼睛不能眨，对不对？不能眨。我们小时候都会去闹那个故意弄他们，戏弄他们，闹周烈慈的那些在旁边照相啊，去弄人家不能动啊，这样子。其实我讲一个差别，一队比较重要啦，因为一队那个是真的是门面啊，他那个眼睛不能眨，而且宪兵跟一队差就大，宪兵站一个班都是2个小时，站两歇两，站两歇四，站两歇六，就是站两休息，歇息就是休息这样，休息2个小时或4个小时或6个小时。那一队只能站1个小时，他一般就是1个小时，1个小时当中已经给你60分钟站在那边，你就要全神贯注，眼皮都不能眨一下。所以你常常一队有一个毛病，我常听以前一队的弟兄在讲，什么问题？进水进尿尿饭又多，对，进尿进水进尿饭又多，就说你在执勤，你在站哨的时候，你喝太多水，站哨前。你喝那么多水干嘛？你就想上厕所啊？那你要一队的成员，你要尿尿都要报备喽。他们在国父纪念馆也好，中正纪念堂或是中烈祠也好，这个都是一个点，大概都是至少13个人哦，两个队，一个队5个人，然后加2个班长，一个排长嘛。你一个据点这样子的话，那大家都是轮流的话，你就不要喝那么多水，一直上厕所，你上厕所要报备，饭又多，因为怕你肚子饿。
你要吃饱一点。虽然像那个忠烈祠跟中正纪念堂，他们是搭那边行政人员的伙，但是像国父纪念馆，他们那个午餐之外是搭国父纪念馆馆方人员的伙，早餐晚餐是可以买附近的麦当劳，买外面的那个食，因为他们三个这几个祭典三个月轮调一次，但是所以一队花费凶。哦，他们三个月轮调一次，他们会扣掉一些伙食费，这个伙食费就给他们吃的，因为一队是蛮辛苦的，所以你看他们这样站一个小时要全程灌注。以前我听他们讲，甚至有以前的学长，我不知道现在训练有没有这样，一队不是那个一手托枪吗？对，他一只手是握拳哦，对，不是像我们那个宪兵是一只，他我们宪兵的话是手是这样子贴着那个你的那个脚的裤面那个中间那个，假如我这是裤子的话就贴着紧紧，一队是要这样子贴着。那有些学长以前班长学长在怕新兵在训练的时候，假设这是裤子的裤脚的话，拳头要黏着，他怕你松懈会夹一片叶子在中间，你叶子掉下来就代表你松懈了，这个叶子甚至也会放到你的膝盖两腿膝盖，因为有些男生会 O 型腿，那 O 型腿怎么样，你要治他的话，你要帮他，你要让他两腿靠拢，吼，两膝并拢的话，在中间夹一片树叶，掉下来就表示他松懈。你看看这样站一个小时，谁受得了？可是宪兵不用，宪兵当然不用啊，宪兵站两个小时，有时候可以扎一下，有时候可能打瞌睡一下。一队基本上从宪兵里面调出来，就是他是在宪兵里面的宪兵，而且他本身又要长得高挺，又要帅，哦，其实像以前宪兵，我们在当兵那个时候那个年代，宪兵是不能戴眼镜的。身高一定要170公分以上。你现在先，你看看一七一跟一七九差很多哎，一七多少？你去看那个总统府旁边的宪兵，戴龙巴镜，龙巴镜。以前宪兵不可能戴眼镜的，所以习近平是年纪比较小，所以可以戴眼镜当宪兵。这以前的那个站卫兵的时候，又不是打靶，就不要戴眼镜就好了。其实那个时候，其实早期宪兵跟一队一样，都是要甲种体格的。对。但是现在因为兵源不足的关系，现在连出生率都下降了，男生都快找不到了。别挑了，我觉得没有那么严格了。身高够，然后差不多那个家世清白，整个背景符合你一些条件门槛，就不会要求那么多。除非你那个是近视很严重，两眼视差怎么样，那个就是太夸张。要不然一般轻度的50度100度那个没有关系，你只要眼镜摘下来还看得到，可以站卫兵就没问题。所以一队是站在忠烈祠啊、中正纪念堂啊、国父纪念馆那些地方，慈湖头寮也有。那宪兵站的地方是？宪兵主要在以前是行政院，那现在行政院没有，还有总统府，然后还有重要的就是国家的一些那个，比如说各军总部、陆海空司令部啊，然后还有像国防部，大概这几个重要的军属。这需要量没有很大嘛？没有一队，因为一队毕竟是国家的门面，还有三军一队，他要表演，他要出去那个。那宪兵只是那个最津津乐道，就是那种骑机车，机车连比较好看而已，这样。然后还有其他像那种宪兵特勤队，机车连也真的很威，对不对？对。可是宪兵以前当然是管这些阿兵三军里面哪些有纪律有问题的纠察队啊，所以有的宪调组他要办案的。那这跟一队是完全不一样的。我刚才讲说，一队他是门面嘛，宪兵是这一批里面这个身家清白不错，然后体格不错，但是一队是要把这体格不错之后又好更好的人拉出来。所以我刚才明道讲是感谢一队，真正有这个勇气了。我好想看哦，如果明道进了一队，如果他在什么中正纪念堂在那边站的时候，然后就有很多人跑去看，哎，明道你就是这个样子，我马上回来。